第一次去上海富婆家，一进门我惊呆了。他家500平的大别墅，干净的一点灰尘毛发都没有。问了才知道，原来他们富人圈一直在用这款康佳无线吸尘器。好是好，就是价格太贵了。今天正好刷到他直播间在做活动，一台也就是2颗白菜钱。看到这，赶紧给老婆和小姨子各买一台。但还有多少结了婚的女人不知道吸尘器有4买4不买？首先，不要买这种功率小、吸不干净的，要买就买康佳这种上万帕大吸力的，无论是大块的果皮纸屑，还是小块的灰尘毛絮，都能吸得干干净净。第二，不要买只能吸尘的，要买就买这种吸拖一体的，以前扫地拖地2遍的家务，现在只需1遍就能搞定。第三，不要买这种带线的，不方便打扫不说，一不小心还会栽个大跟头。要买就买这种无线的，500平的大房子不到3分钟就打扫得干干净净。第四，不要买这种噪音大的，打扫个卫生像在家人耳边打电钻。要买就买这种经过3重降噪处理的，家人睡觉也不会觉得吵，而且整机不到1杯奶茶的重量，哪怕是我80岁的奶奶也能轻松使用。用完滤芯用水一冲就干净了，买一个用上10来年都不成问题。更关键的是，今天厂家直销，不仅给你拍1发5，一台更是不到2颗白菜钱就能包邮送到家。刷到的朋友赶紧抢，手慢可就没有了。